秋天是最好的养肺的季节，可是很多人不知道肺部的一个保养带给人身体的一些好处呢。第一点的话，就是提高你的一个心肺功能，帮助你去排毒和清理身体内的一些多余的垃圾。第二点的话，是你的肺部功能变得更加强大了之后，你会发现你的呼吸变得更加饱满，心肺功能变得更加强大，身体素质也会更加好。第三点的话，你会发现你的这些睡眠质量会变得更加好，皮肤状态也会很好。那今天龙姐姐带给你的一节课程，全部都是关于我们肺部养护的一些练习，让你的胸腔更好的打开的同时，你会发现你的呼吸更加饱满，可以将体内的这些垃圾和毒素清理出去。一周保持4次的跟练，你会发现一个很明显的效果。而且练习完之后，首先可以感受到你的皮肤状态有一个很好的变化，还有你的睡眠质量会变得更加深度和变得更加有质量。就跟龙姐姐一起开始今天的练习。吸气，双手来到头顶的上方，翻转掌心向上。好，呼气的时候缓慢，让你的大臂向后靠过你的双耳。这时双手食指交扣，来到你的背后，找到你的掌根相贴合，食指释放，额头向下，感受你侧腰、腋窝、大臂延展到手指间的一个延展。胸腔的打开可以很好的舒展你的心肺功能。好，缓慢的解开你的双手，引领身体向上，依然选择金刚跪坐，鹰式手臂，左手上，右手下，眼睛看向双手指尖的位置。沉肩向下的同时，感受你胸腔的打开。腰背部的舒展，缓慢解开双手，换侧，右手上，左手下，依然眼睛看向你双手交叠的位置，展肩、展背、展胸腔，尝试解开你的双手。依然选择前平举，双手放在大腿之上。这时拿2块砖放在砖的第2个高度，手肘放于砖上，大小腿保持90度的夹角，促使你的胸腔向下，额头触电，双手肘部放于砖上，食指相贴合。好，在这里用力的让你的胸腔向下沉，沉向垫子，更好的打开你的胸腔。找到右脚的脚背贴向左脚的足弓，用力下压。胸腔的打开可以更好的打开你的心肺，促使你的呼吸变得更加饱满和深长。再次缓慢地解开你的双手，将砖块撤出。来到最后的大猫伸展式，双手手肘相交叠，额头触电，胸腔触电，大小腿依然保持90度的夹角。吸气，感受饱满；呼气，再次感受伸长。好，缓慢的撤手，带身体向上。明天和我再见。